大家好，我是水车。本期视频我给大家分享一款 Windows 最好用的卸载工具 Total Uninstaller 的下载安装激活教程。首先，我们下载安装包，安装包下载地址在视频简介中查看。安装包下载好以后是个 zip 的压缩文件，我们先解压这个文件。这里我演示，我就全部解压到桌面了。好，解压完成以后，我们打开这个安装包，这边有一个 setup.exe， 我们直接双击运行。跟着提示全部默认安装就可以了。这里有个选择安装路径。好，下一步创建一个桌面的一个快捷方式。好，下一步选择安装。现在呢，我们的软件就已经安装完成了。我们打开看一下。这时候呢，软件就已经打开了，软件已经是激活了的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软件怎么汉化。这里有一个 Tools 的菜单，我们点击它，然后有一个 Option。然后就会有语言了，我们选择到一个简体中文就可以了，选择 OK。好，现在软件呢就已经汉化完成了。这个呢就是这个卸载工具的一个安装教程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。